哈喽大家好，朱春道。澳门是全世界福布斯五星级酒店最多的城市，已经超越了伦敦，拿了冠军。又有好消息，在路氹的永里皇宫荣获高端旅行杂志 Travel Plus Leisure 举办的2023年亚太区奢华大奖颁发的澳门最佳酒店奖项。 Travel Plus Leisure 即是旅游休闲，是美国运通集团旗下的顶尖旅游杂志，被公认为业内最具权威性旅游媒体之一。 Travel Plus Leisure 2023年亚太区奢华大奖是它全新推出的奖项计划，是表彰亚洲酒店业的卓越企业和杰出人士。这个奖项透过读者和专家团队根据多个评估指标进行严格的评分，是亚太区和全球的旅行者提供最全面的旅游指南。得了这个奖当然威威啦，显然永里皇宫的服务深受业界认可，并且凸显他们推动澳门成为世界旅游休闲中心的努力和贡献。大家都熟悉永里皇宫啦，很多 fans 都住过，分分钟他们有1706间客房套房和别墅都有的，有观光缆车，还有他们的水疗都好得，仲有幾間就攞咗米芝蓮星級嘅餐廳好食，早排啊小弟啊食過川江月咧，的確係相當不俗。好，呢一集睇到先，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做片，未截圖二維碼，多謝大家支持，下集見，拜。